民众到了邮局领包裹，被要求脱口罩确认身份，到了一旁的搁板前拉下口罩确认身份之后才成功领取包裹。但是先前有一位民众到了邮局要领邮件，但却因为被要求脱口罩，而民众认为邮局来来去去的人非常多，恐怕会有染疫风险，因此发生冲突。疫情到了这样子，你必须要去训练你的员工怎么样戴口罩的时候怎么去辨识这个是他本人还是不是他本人，所以你眼睛还是能看得到，不是说取太多我觉得不合适，说让共存，但是我们还是自己要做。邮政人员得知之后，决定在柜台架设隔板，减低民众疑虑。是有接触的时候，就会把它喷一次。哦，好好，所以用隔板了哈。对，用隔板大家比较安全。民众必要的时候脱口罩，我们也尽量一个缩短的时间，而且不交谈。让民众减少这个脱口罩下来的疫情的疑虑。原本只是希望确认邮件主人的身份才会要求脱口罩，没想到却变成冲突。邮局也表示将会对人员加强训练，也会严拟更好的防疫措施，别让领取包裹这个简单的动作变成防疫破口。华视新闻周末和许文南、蔡孟俊、屏东报道。我是陈雅玲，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开启小铃铛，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